大家好，欢迎回到文昭谈古论今。拜登上任以来的中美第一次高峰会谈，终于在3月18号在美国阿拉斯加登场了。果然就很热闹啊，相当有戏剧性，一开头就杠上了。原来说好的议程呢是中美的主谈官员每个人发言2分钟作为开场白，然后呢记者退场就进入闭门会谈环节了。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国安顾问苏利文是东道主嘛，所以他们先致辞，每个人讲了2分钟出头。布林肯呢是一开头就开门见山的提到了中美的冲突领域，就指出了北京对美国的网络攻击，对于香港和台湾的打压，还有对于美国盟友的威胁，就讲了这一类的话啊。接下来好戏就登场了啊，杨洁篪这边接过来就连说了15分钟了啊，而且最厉害的是中间还不带停的，说完了才让翻译接手。翻译说完了呢，王毅再登场补刀又讲了4-5分钟，所以他们俩加起来就讲超过了20分钟了啊。本来呢，这个美国就是在指责中共不守规矩，而杨洁篪和王毅所要反驳的呢，是你美国搞乱了世界，是你不守规矩。结果开篇第一件事情呢，就活生生的给美国大众还有向全世界展示了什么叫不守规矩啊！咱们就说你要指责美国那点事儿，你在2分钟之内你说不完吗？难道你说的越长，表示你越有气势吗？表示你越有道理吗？啊！结果杨洁篪和王毅一上来就通过身体力行解释了他们所理解的规矩是啥。这个杨洁篪连讲15分钟，不给翻译机会啊！其实我觉得倒是很说明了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叫做以自我为中心啊？什么叫做目中无人啊？大家想一想啊，如果有一个人坐你对面叽里呱啦说外语，你是一个字听不懂啊，他还能连说15分钟，你要是能够不打哈欠不玩手机啊，我真的就服了你了。这就完全叫做无视你的蒙圈嘛，完全就是不在意你的感受，不想和你交流嘛，这就叫做目中无人。不是说我说你目中无人你就目中无人了啊，而是通过你的语气态度和你具体的行事方式体现出来的。那么从另外一个角度说呢，能连讲15分钟不停，他肯定不是说给在场所有国家媒体听的啊，仅仅是说给在场的中国记者听的，他是出于国内报道的需要嘛。那杨洁篪说了什么呢？他的第一个要点就是说，所谓国际秩序是以联合国为中心的秩序，不是你美国少部分国家自己定义的秩序啊！大家瞧一瞧，是不是就是我前天那期节目所说的要点呢？啊，所以经常关注文昭谈古论今是能够提前一步把握住时事节奏的啊。川普呢是讲美国优先，但是民主党啊一直有一个迷思，就是他对那种超国界的国际组织啊有一种异乎寻常的迷恋，他自觉不自觉的要把美国置于其下，好像这个联合国这一类的国际组织对美国有某种管辖权一样，就是美国要自愿放弃自己的行动自由，服从国际组织，好像才显得我大公无私，显得我道德上无可指责啊，就是这么一种圣母心态。那中共多奸呢啊，他就是瞅准了这就是你的弱点，你送上来的把柄你自己犯傻吗？我干嘛不利用呢？一定得利用。什么只有以联合国为核心的秩序才叫国际秩序，这种话对川普是不起作用的。川普对这种话是免疫的。联合国是谁啊？联合国还得靠我的支持才起作用了，他怎么能是我的太上皇呢？联合国要是伤害美国的利益，那我就退联，这就是川普的作风。杨洁篪呢有一个观点啊，你乍一看呢是挺难理解的，就是他说美国有美国式的民主，中国有中国式的民主。美国的民主不仅由美国人来评价，还要由世界人民来评价。美国的民主到底做得怎么样，不是美国一家说了算的。美国的民主不仅由美国人来评价，而且要由世界人民来评价。美国的民主到底做得怎么样，不是美国一家说了算了。这个话你细想一下特别别扭是吧？美国的民主怎么样你自己说了不算，得由世界人民来评价。那中国的民主怎么样，只能由中国人民说了算，外人不能说三道四。你这不是公然的自相矛盾双重标准吗？
所以这里呢，其实是中共抓住了民主党一个心结儿，就是他们一直想在民主这个事情上扮演超然的圣母啊，你只要说他有私心啦啊，哪儿不博爱不公平啦，好像他就天然理亏啊，他就有了负罪感，气势就矮了一截，就要陷入那种结结巴巴为自己辩解的状态。你还别说啊，还真的就是这样。原计划呢是双方致了开场白以后，记者就退场嘛，就开始闭门会谈。但是呢，布林肯就还真的把记者又留下来做了一番追加声明，就说我们美国呀知道自己不完美，会犯错，会倒退，但是我们在历史中就是正面这些挑战的，而不是忽略他们，假装他们不存在。做了这么一番辩解，其实以世界多数人的眼光来看呢，他这番话也不错啊，说的还挺诚恳的。但是呢，你要和中共打交道，用这种方式是不行的啊！你一旦陷入自我辩解，你就输了，因为他不想和你达成理解啊，不想和你沟通，他只是想 beat 你，只是想打败你。你要越辩解，他越冷笑啊！瞧瞧，你心虚了是不是？你也赖不掉你过去干的那些坏事吧？好啊，那咱们就说道，你把这件事给我解释一下啊，把那件事给我解释一下，他就会强迫你不停的辩解。然后呢，整个画风呢就变成了是他在代表世界人民在审问你，你呢成了需要不断为自己辩护的被告了。所以蓬佩奥国务卿在他离职之前，在美国之音的演讲啊，有一段就说得很好，他就说我们和 CCP 和中共集权之间是没有什么道德上的对等的 ，no moral equivalence， 就是我根本不会去和你辩论啊，什么你来发问我来辩解，就没这回事儿。其实呢，就像我这儿从来不和职业五毛辩论一样啊，那完全就是浪费时间。当然呢，普通中国网民或者说中国大陆一些知识分子，他某些方面认同共产党，这些人呢，我还是和他聊得下去的啊。我是说我从来不和职业五毛辩论。今天要是蓬佩奥坐在这儿啊，他会是什么反应呢？他会很冷静的听杨洁篪和王毅发完飙，然后呢，就和自己的同事简单交流几句，就宣布会谈结束了啊，就拿起公文包走人了。回去以后直接拉清单，制裁中共的企业和官员个人。他和你扯什么扯啊？啊，你这态度，那行，我回去直接搂袖子动手就完了。或者呢，他会再礼貌一点，就把第一轮3个小时的会谈终点拖够，然后呢就宣布提前结束，大家各自打道回府。你杨洁篪不是自己说了吗？美国没有资格居高临下和我们说话，我们中国人是不吃这一套啊！那是你自己不要对话嘛，那实力硬夯就完了。所以呢，蓬佩奥国务卿在推特上对这一次会谈有一句简单的评语，说的是实力吓阻坏人，软弱招致战争。那在中国那边呢挺热闹啊，因为中国官媒又在欢呼了，我们的外交官又赢了啊！中国不是原来的中国了啊！说什么对比2个辛丑年，中国花了120年走到今天。所谓120年前，就是指前一次的辛丑年1901年签订辛丑条约的年份。如果只是在谈判桌上把对方骂一顿，你就算赢了，那你别光看1901年呢啊，你再多推几十年看看，推到1860年第2次鸦片战争期间。清朝的将领森格林沁把来谈判的英法代表团直接就给抓了，关到圆明园里面去啊，是不是更加牛呢啊？当然后来就是被揍得满地找牙。所以文明的力量啊，它不体现在你敢不敢把别人骂一顿这个事情上。不过呢，我很难想象习近平派杨洁篪和王毅去阿拉斯加，就是为了当面把美国官员骂一顿，然后欢天喜地回来报功的。杨洁篪他们呢，应该也是有预案。他也猜得到美国人会开门见山的提出冲突的事项，自己该怎么应对，应该呢也是想去谈一些实际的话题。不过呢，习近平早就指示了啊，必须坚持斗争，勇于斗争，善于斗争，才能赢得更大的胜利。所以呢，碰到美国官员的开门见山，他们只能以更大嗓门怼回去。因此哪怕会谈黄了，也只有黄了啊！大概呢，他们也预计到了美国这边啊，就是民主党的官员是不会拂袖而去的。现在呢，实际上中美互动已经进入了恶性的负反馈节奏，就是中共这边硬杠，然后会被国内的媒体拿回去打鸡血，然后敲锣打鼓的报捷啊，说什么过了120年的轮回，我们终于雄起了啊！既然你这回报捷了，下回就只能更硬。
而美国媒体这边呢，把这一幕报道回去，首先是国会针对中共打击立法的气势会上来，民众当中对于中共也会有更强的反感。所以呢，我一直都在说，失败的谈判会让下一次谈判的门槛变得更高。回过头来说一下中国的事啊，最近网信办紧急约谈了腾讯、字节跳动这些企业，干什么呢？要求他们加强语音识别。因为最近有一款流行的应用叫做 Clubhouse， 有很多网民在上面就用那种伪装过的变声的语音交流，这个事情让当局非常紧张，被视为一个新的风险。于是呢，就要求各个社交媒体平台去收集网民的声纹特征，防止网民用伪装的方式交流。那我相信呢，所有保护网民隐私的那些应用程序在中国都会受到整肃。其实也是给企业增加了更多的成本，迫使他们去监控网民，也是给企业增加了负担。这个事儿呢，我是想发挥说一下，就是中共对于自己处境的那种不安全感呢，其实是超出了我们一般人的预期。一般人觉得啊，这个中国老百姓很怂，饿死也不造反，而且他有这么庞大的监控体系，这么先进的监控手段，你怕什么呢？其实他还真的就怕，因为在他眼中，他看到的是全局，他对信息了解的透彻程度远远超过一般的人，所以他对风险的认识，就中共对风险的认识远比普通人要透彻，在他眼中所理解的风险也远比普通人认为的要大得多。在监控和反监控方面呢，谁更难做到啊？其实总是钻漏洞的成本更低啊。你像网民用同音字、谐音字来避开敏感词，但是你要把人工智能升级到能够辨别什么胡椒面啊、脆字啊，在上下文不同的环境是不是有影射今上的意思，要做到这一步啊，那成本可就高了。所以这种严密的监控它起的作用主要还是要让网民自我审查，真要碰上了那种生无可恋只想死磕啊，再有点知识的武装有点组织的网民啊，他还真的防不住啊。你还别说，这个风险还是现实存在的。中国最有可能发生的民众自发聚集是什么呢？一方面是失业青年的聚集，另一方面就是金融难民。对于前一波失业青年，我最近几年有几次节目谈到，这是我非常关注的一个群体。果然呢，今年两会前夕就有外卖小哥发起的罢工。那这个事儿到底有多少人参与不知道，但是有人发起，那就说明民心未死，有人想起事。年轻人他是没有拖家带口，顾忌少啊，他是容易起事的群体。金融难民的情况呢，就是血本无归，生无可恋。在2018年的时候，确实有金融难民发起过去北京金融街上访，但是最后没有成规模，有很多人在路上就被公安给堵截了。但是呢，确实他们也曾想过有所行动。今年年初，国务院呢是颁布了防范和处理非法集资条例，它相当于什么呢？就是把这些互联网金融暴雷归为非法集资处理了，它就不再属于正常企业的破产。正常企业破产之后还有资产清偿吗？投资人反正你排班站队，多少还有点希望拿回一部分钱，但是一旦被归入非法投资呢，你就血本无归了。你参与非法投资吗？就没有资格要求政府帮你追回损失，没有资格要求法律帮你追回损失，后果完全自负。所以它就等于完全断绝了 P2P 的苦主们向地方政府、向职能部门申诉的渠道了。这些部门就会全部以这个国务院条例为由给你推回来。所以呢， P2P 难民今年的处境极大恶化，他们已经完全没有出路了。我现在主要关注的是和房产有关的金融难民，他们目前还没有大面积出现，但是呢，很有可能下一步就大面积出现了。房地产才是中国最大的金融雷区啊，而且是灰犀牛，这个风险它是一定会杀到的啊。相比起来 P2P 是小钱，实在是小巫见大巫。房产暴雷呢，就是指这些房地产企业由于资金链断裂，它不得已降价清盘，短时间内大幅度打折扣，清空自己手上的存量房产，好回笼资金，从而就拉动整体的房价下跌。这种崩盘呢，它不用像 P2P 那么惨烈，就噼里啪啦炸一圈，它哪怕是分阶段的或者是分地区的崩盘，后果都很严重啊，因为它牵扯面太广。中国家庭持有房产的比例太高，哪怕只是
一小部分人成为房产金融难民，那个影响都会是社会性的啊。而且呢，中国房地产的这个市场结构是这样，就是大城市吧，它的房价下降一小段，连带着小城市，或者是某些大城市郊区的房价就会下降一大截儿，那立刻就有大量房屋成为负资产。就是没有还完的房贷比现在的房价都还多呢啊！你持有它呢，就等于在亏钱。那么后期高价买进房产的这些人就会有巨大损失。当他们也投诉无门的时候，就会想到逼政府出手啊，得把事情闹大，让政府去施压房地产商给我们退款。这个房产金融难民它有个特点和 P2P 难民不一样，就是它组织性要强得多，它是以小区为单位啊，就像那个村民维权是以村为单位一样，大家彼此是熟悉的，是有线下联系的。大家看过去这些年各种各样的业主联盟和物业公司斗啊，和开发商斗啊，其实现实中这种事情很多了。所以房地产一旦大面积的出事，它那个难民的活动能量会比 P2P 难民厉害得多。如果是就业还过得去，有福利可领啊，还有其他的资产，那我相信呢，怂惯了的中国人很多还是能够忍辱偷生下去的。但是呢，随着这些条件一步步丧失，别无可恋的金融难民会越来越多。所以总结一下，中共现在非常紧张，害怕网民有技术手段能够掩盖自己的身份串联交流。其实呢，也就是他对社会不稳定的风险估计是非常大的啊。估计呢，他预见到会有越来越多的金融难民产生，是一个重要原因啊。时事话题呢，咱们今天聊到这儿。明天在咱们的会员网站文招点 CA 上是道理博士带来的节目，他来谈对文革之前中国大陆中学极左思潮的回顾，来对比当前美国的取消文化。我们上个星期五那期节目刚刚谈了啊，90后在 A 股大跌过程中被收割的情况。我特别吐了一个槽，就是90后的父辈，60到70年代出生的这一批人，最大的问题是在于不把自己的亲身经历告诉下一代。他的出发点呢是害怕下一代知道真相以后说错话啊，被整。他的动机呢是保护子女，但其实是害了他们，因为从父辈那里汲取的经验是培养年轻人判断力的关键来源。因此呢，中国那个情况真是智商一代不如一代啊，等于就是在帮着党栽培韭菜。道理兄的这期节目呢，就是讲述自己这一代人的经验啊，我觉得是蛮有价值的。文革之前，其实中国也一度取消文化盛行，就是你看起来这个学校还在开课，教育机构还有正常的机能在运作，但是呢，不断的有所谓成分不好的教师被取消授课了啊，还有不断的有课程被取消。一转眼1-2年以后，文革就真的来了。所以呢，就是那句古话叫做山雨欲来风满楼嘛，要下雨之前它会先起风的，要是起风的时候你就傻不愣登的麻木不仁，过一会儿被浇成了落汤鸡，你还真的怨不得别人了。今天咱们聊到这儿，谢谢大家。在 YouTube 上呢，咱们就是下个星期一再见了。